NASA 探日任务起跑，有望空前进据解密。美国太空总署计划展开极具野心的触日新任务，以彻底颠覆我们对这个黄色矮星的认知。派克太阳探测器预计在2018年夏季发射，它将会在距离太阳表面约640万公里处盘旋，比过去所有太空船都近。探测器将会配备碳纤维复合防热罩，帮助它承受摄氏1100度以上的高温。探测器会收集日冕的数据，也就是太阳大气层的最外层，希望能解开它为何比太阳表面热上数百万度的谜团。科学家计划详细研究太阳活动，尤其是太阳风何以能加速，这可能会提升对太空天气事件的预测，因为它们会扰乱地球磁场，影响卫星通讯、太空人的安全、输电网和航班受到的辐射。太空总署正在建造派克太阳探测器，也已经装好冷却系统等关键设备。